二三四，田庄的花蕊开甲红红，来山歌牛长五头鬃，青春年华总有一个梦，多情郎君强保爱的梦，田庄的花蕊开甲红红，来山歌牛长五头鬃，青春年华总有一个梦，多情郎君强保爱的梦。听人讲多痴心话会予人迷茫，心肝想甲愈苍苍，欣赏阮的人放轻松，当亲像春风过意来去人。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唐丽小姐的作品《来山爱情梦》哦。这首歌呢，都有听到岳云老师清唱一下哈这个轻快好听轻快好听这首歌呢作词呢是黄秀清。作曲是姜文这两位合作的作品唱听起来真是好听了这首歌呢，2023年7月就首播了这个唐丽小姐的主唱来我们看一下这首歌呢，歌谱呢，这是个 A minor 的歌曲 ，A minor 就是怎么样，就是安怎呢就是咱的钢琴顶头呢我们在钢琴上面，钢琴呢，我们在这个看老师的这个东西。这一张图片呢大调音阶的这个图片，这个你就想象一下在这个哆的这个前面的这一块地方呢，哆这个哆跟 C 中下面的这一块地方，这里可能有一个钢琴的什么钥匙孔这锁匙孔掀起来，中这锁匙孔的这组呢通常就是咱中接用的啦最常用的我们叫它这个中音的 C 这个这样的，这里从这边开始你看加两个 O 两个黑键旁边空一个洞。然后过去有3个黑键这里呢2个黑键的左边的这个键呢就是固定的固定的弹下去这一个音叫做 C C 像 C A B C 维他命 C 的那个 C 隔壁呢就是大肚子的 D 再过去呢我们到眼科看诊的时候用最多就是英文的 E 这 C D E F G A B 这样对是白键的排序，那黑键呢？黑键呢是 C 跟 D 就是哆跟 Re 中间才有，这个 D 跟 E Re 跟 Mi 中间有，那谁中间没有呢？ Mi 跟发中间没有 ，C 跟哆中间没有这就是我们这个传说已久的怎么样半音，中间没有黑键的这2个音呢，就叫做3跟4呢，3跟4就是一个半音，3的那个升一个 key 就是4降一个 key 就是 mi， 老师就讲这样也可以那 mi 跟 re 是什么关系？ mi 跟 re 是个全音， mi 要降一个 key 再到降咪，降咪就是降一，因为咪的英文名字它的音名是一嘛它降一，那它再降一个 key 呢才会到 re 才会到 d， 所以你要经过一个黑键才会到白键的地方，要经过别人才会到你想要的那个地方呢。如果要经过一个的，那就叫做那这样就叫就要咪要到 re 要经过一个半音，再一个半音这样子加起来是2个半音的，就叫做全音。这就像我们吃荷包蛋那个水煮蛋一样，一颗水煮蛋把它剖成2半是怎么样？半个水煮蛋，半个水煮蛋合起来，你把它摆在一起就变成一颗水煮蛋。对了，你看2个半音咪到那个降咪一个半音这个降咪到 re 呢又一个半音，这2颗半音合起来就是一个全音，就是怎么样？就是一颗水煮蛋。安尼是不是有较好记？我都用这种奥博，这样就很好记了就是这个半颗蛋的呢，就是半颗卤蛋，半颗水煮蛋这个中间有黑键的，那就是一颗水煮蛋就是2个半音，这样子好记多的我们这首歌呢，我们刚刚有看了我们这首歌在哪里？我们这首歌是 A minor， 那就是我们找到 A 的这个音 ，A 在哪里 ？A 就是6就是我们要唱拉 A 的这个音弹下去是什么？要唱拉，
那 A 本来就拉了，你还要唱拉，没错。可见这首歌一定是 C 大调，为什么？因为拉这个音，我们在 C 大调的时候，C 大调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音，这个键弹下去，我们要唱哆。啊，弹下去我们要唱哆，那这个键呢，我们弹下去，那哆瑞咪发嗦拉西，以此类推，到了这里这个音弹下去要唱拉，拉的这个音呢，那拉这个音，我们要这个拉这个音，我们唱拉的时候，这个老师在公上拉这个音本来就唱拉对，但是因为调性不同的关系，拉也有可能是什么变成哆啊，那这首歌呢是拉这个音呢要唱拉，因为是 A 麦拉。好，那一句话，那它是哆在哪里？请升3个 key， 升一个到降 B， 再升一个到 B， 再升一个到 C 啊。那所以从拉你要找到这首歌的哆在哪里，请升3个 key， 1个、2个、3个。那所以这首歌呢的哆就是 C 啊，这就我刚刚说的，这首歌就是 C 大调哦。OK 啊，这样这个给大家一点点啊这个音乐的尝试啊，不要说啊咱唱歌唱几步呢哈，啊有时啊人别人咧讲的，人拢听有，干那我听无，不要紧，你听1摆了后，你就听有啊，你多听啊，偶尔有一天哪一天你就开窍了哦，我懂了。啊，那你就懂了。来，这首歌就是我们找到 A 的那个音要唱什么？麦啦，哎，我们要唱拉啊。那由此可证呢，哈，最后一个音也是拉，哎，果然没错啊，表示老师的谱没有写错。好，4拍子的意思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拉脚底下没有线1拍，咪咪各一条线来啊，这2个半，这一个呢半拍，这个半拍，所以这就第2拍，第3拍在哪里 ？Re 啊，第4拍呢咪半拍啊0。半拍啊，那这样的合起来0咪又1拍，所以1、2、3、4，果然一个小节是4拍。好，速度114啊，那比我们心跳，我们1分钟60拍嘛，啊60秒，60秒那就如果半秒打1拍，那是不是要120拍？那比一秒钟打2拍都很贴近，对，所以速度有点快了哈，来。我们来唱这首轻快好听的歌曲，唐丽的来山爱情梦，来拉咪咪瑞咪哆拉嗦拉2，拉咪咪瑞咪哆拉嗦拉，来瑞1拍，然后停再咪拉咪咪瑞咪哆拉嗦拉，有听到我一下吗？咪的前面要停半拍，拉咪咪瑞咪哆拉嗦拉，拉咪咪瑞。咪哆啦嗦啦，残妆的花，泪开甲红红，残妆的花，泪开甲红红，咪哆哆啦，嗦啦嗦咪嗦咪，咪哆哆啦，嗦啦嗦咪嗦咪，来拉。跟嗦啊，中间这个歌牛的牛呢，嘛是后半拍，也前半拍呢休困，赶快嘛是一个来咪哆啦。嗦啦嗦咪嗦咪啊，来山的歌，牛黄灯五头鬃，来山的歌，牛公灯五头鬃，来山的姑娘长长乌头鬃。好来。青春年华，赶快这个华的头前嘛是个停半拍，总有一个梦。啦嗦啦嗦咪啦啦哆瑞，啦嗦啦。嗦咪啦啦哆瑞，青春年华总有一个梦，请转音，请带进来啊！这个滑音呢，从嗦滑到拉，青春年。啊，停半拍，然后滑，青春年华总有一个梦，咪啦啦哆瑞，总有一个梦，咪嗦咪嗦哆瑞哆啦嗦啦啦啦啦啦，咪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咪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多情龙滚多有附点，所以多比较长一点，景就短了，它有2条线。多情龙滚强破爱诶梦诶，这个强的头顶上有一只黑色的毛毛虫，表示什么？这个强要转音。多情龙滚强
强啊，所以呢，以此类推，就是都来山姑娘。哎，对对对，这里老师刚刚没有交代啊，同学有发现吗？这边老师怎么唱？来山姑娘，来山姑娘，等等我头长，等等我头长，等。第一个长有附点，所以比较长，前长后短。来，我们从头试试看。一、二、三、四，来田庄的花，蕊开甲红红，来山姑娘长长乌头鬃，青春莲花总有一个梦，多情郎滚强破爱的梦。好，接下来我们要唱主歌的第二段。主歌第二段呢，跟第一段几乎一样，田庄的花蕊开甲红红。来山的姑娘，长长乌头鬃，青春年华总有一个梦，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拢同款，敢若最后一音无同款。最后一遍音头一遍是零休困，第二遍呢，停半拍，马上要接副歌啊，只有这里不一样。来，我们把主歌二连起来，试着唱唱看。某些个同学读啊后来复习。主歌一跟主歌二拢同款嘛。来，田庄的花，蕊开甲红红，来山的姑娘，长长乌头鬃，长长乌头鬃。等等我头鬃，再来一次。来山的姑娘，长长我头鬃，青春莲花总有一个梦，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哆啦啦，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哆啦啦。刚刚说过了哈，这个爱的梦只休息半拍，马上接副歌来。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听人讲多痴心话，会好人迷茫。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嗦啦啦啦嗦，听人讲多痴，听人讲多痴，听人讲多痴，生活会好人迷茫。二来，多情郎君来，多情郎君来，一二三四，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听人讲多痴心话会好人迷茫。停，咪咪瑞咪咪嗦嗦咪瑞咪二，咪咪瑞咪咪嗦嗦咪瑞咪二，心肝想甲愈长长，愈也是有转音啊，愈长长，心肝想甲愈长长，心肝想甲愈长长，啦啦嗦咪嗦哆啦哆瑞。啦啦嗦咪嗦哆啦哆瑞，欣赏阮的人放轻松，欣赏阮的人放轻松，咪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啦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啦啦，当亲像春风过伊来伊人，当亲像春风过伊来伊人。好，来，我们从副歌第一遍来。头前这段来接来多情郎君，咪嗦咪嗦瑞哆嗦来，多情郎君强破爱的梦，听人讲多痴心话的好人迷茫，停，心肝想甲愈长长，欣赏阮的人放轻松，当亲像春风过伊来形容，咪嗦过伊来希人，停半拍马上咪嗦所以你停半拍而已然后咪嗦，当亲像春风过伊来希人，咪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哆啦啦，当亲像春风过伊来希人，咪嗦啦啦啦嗦啦啦啦哆哆啦啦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水有转音来。人
啊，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过一摆来。啊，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咪咪咪瑞咪咪咪嗦嗦咪瑞咪，怎样有缘讲放阮一人守空房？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空房？怎样有缘？怎样有缘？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空房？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空房？空咪瑞咪。康阿咪啊，这个房呢有一个转音，有个滑音，瑞要带进来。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空房？咪啦啦嗦咪嗦哆哆啦哆瑞，咪啦啦嗦咪嗦哆啦啦哆瑞。啊，阮甲伊的人走去赌场，啊，阮甲伊的人走去赌场。哎，还记得吗？这个嗦看有注意到吗？嗦人赶快前面要停半拍啊，要休息半拍。啊，阮甲伊的人走去赌场，啊，阮甲伊的人走去赌场，咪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啦啦，咪嗦咪嗦瑞，哆嗦啦啦啦啦啦，哎，唔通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唔通是有附点的，前长后短。辜负呢，哎，没有附点，所以两个一样长。当辜负。当辜负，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当辜负花蕊纯情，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啊，歹势哈，这有歌节奏较紧，老师唱甲呢，目睭拍甲球啊，来，搁一摆来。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哎，我对那种唱错的地方哈，对自己的期许就是把它唱到对。啊，唱错的地方没有关系，错是马前失蹄，难免会有嘛。我们想办法把它唱对啊，那唱对呢，最基本的哈，最古老、最有用的方法，其实就是重复的唱啊。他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甚至于呢，因为我们唱得快，所以奇怪，一直唱错啊，那我们就慢慢唱。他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再慢一点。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来恢复正常速度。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只要那个 tempo 我们抓到了啊，只是把它变得哈，像唱盘以前39转变成45转这样子啊，越转越快这样而已嘛。你把速度变快啊，这样啊，这个回到正确的速度啊，这样就会对了。好，我们唱到这边呢啊，这首歌的第一遍我们就唱完了啊。你跟大家看到这个灰绿野青芳丁桃有什么高帽子衣啊？接下来还有高帽子衣吗？有，上面写着间奏八小节，然后呢看到一个反复记号的后这个这个结束啊，结束的这个反复记号的结束啊，这个结束。那反复记号的起点呢？在起点呢？再找一下。既然要反复找一下，它的起点在哪里？在这里啊。所以就是第二遍啊，我们第一遍唱完了，唱到这里，灰绿野青芳，间奏八小节之后呢，又从头又唱啊，又唱到这里啊，这个通辜负纯情啊，第一我们就不唱了，第一不唱了，跳到第二，对不对？花蕊的清芳来请接细娘啊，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空房？小等呢，这不是副歌的第二段吗？对，你看他没有从副歌第一段来唱啊。他唱副歌第二段啊，副歌的第二段，所以我为什么写了2个副歌啊？就是这样子哈。来，所以第二遍啊，花蕊的清芳还记得要接哪里吗？啊，要接谁呢？我们从前面那一句来接。当辜负纯情花蕊的清芳啊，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停，怎样有缘放阮一人守
康帮，哎，甲阮甲伊的人走去多唱十多步。哎，老师这一句又唱错了。来，我刚刚说我自己的做法就是我唱错的地方多练习几遍，对不对？啊，阮甲伊的人走去多唱。哎呀，不好意思呢，那我唱错，我重唱，大家就跟着我重新多练习啊。不好意思，那我们祸福与共，我们一起来。啊，阮甲伊的人走去倒厂，毋通辜负纯情，毋通辜负纯情，赶快啊！刚才呢，这个第二遍的时候是跳这里高帽子2，对不对啊？现在是已经这个。谁扭之后，这第三遍呢也是一样，要跳在这里回雷的青帮，他又了，没错，他又接的副歌所以第二遍，当辜负纯情，回雷的青帮人讲谢谢扭一直唱到这里又，当辜负纯情。好，来，请跳这里这边第2的后面这里，其实这里我应该画个3才对不对？回雷的青帮人讲阮亲像花蕊水当当停，怎样有缘帮阮一人受空帮阮甲伊的人走去倒厂，当辜负纯情。来。最后一遍的这里写突扣打，来，请找一下扣打在哪里？在第3遍的旁边这里，啦，一样。当辜负纯情，回雷的青帮停。好，看下一遍，咪嗦啦瑞哆嗦啦，这一句就不一样了，对不对？来注意一下，咪嗦啦瑞哆嗦啦，要拉这么久所以这首呢，你唱这一句的时候，前面就要跳轻快一点轻一点，快一点，然后呢省气一点，这个空气要省一点才够你拉这么长，对不对？他辜负纯情，来再一次来，他辜负纯情，花蕊的青芳，顶，胖的尾音是什么？所以不管你拉多长，后面记得要好，最后记得要还有呢，你唱到这里，tango 辜负纯情，请你肚子就开始盯着怎么样你要像我的一样，把它通通，我叫乌鸦叫一样，通通缩起来前胸贴后背都往内缩一样可以那你如果这样不好用力，你就把它想成你在的时候你在的时候肚子用力的情形，来从这里开始，你开始就可以准备要硬，肚子要硬起来了他辜负纯情，花蕊的青芳顶。好，我们刚刚好像唱的比较高一点点的，他辜负纯情，花蕊的青芳停，一样可以一样可以好，那这首歌呢，就是要唱2遍。然后但是他回的这个半边谁扭呢？他是唱副歌的第2段，第2段之后不过瘾，再唱一次，所以他的第2遍呢要唱2次，再跳扩大回雷的青芳，通过回雷的青芳停，通过你通过通过负你所你通过负纯情，哈哈哈。看到谱这个不知道怎么唱的，通过负纯情，花蕊的青芳停。好，这样这首歌呢2遍半才有唱完来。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来山孙金邦原唱是唐丽大家还喜欢岳云爱唱歌推荐给您的好唱的歌、好听好唱的歌曲吗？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来给我们订阅按赞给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呢支持鼓励也欢迎您在影片的下方超级感谢的地方点下去给我们抖内支持我们的频道有您的支持，我们才能继续制作更好的影片来分享给各位感谢您长期以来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来山爱情帮上合力，再见。